糖水啊！终于来了，等了好多年啊！卖糖水啊！天哪！在农村的自建房到底要不要装防盗网？如果不装，可以有个更宽阔的视野，站在阳台看风景会很舒服；而装防盗网会更安全，防止小孩乱爬。最终，我只能同意我妈的决定。我们的新房子外观装修也算尘埃落定。至于新房乔迁的事件，也许要等到过年的时候了。今天是开学的第一个周末，而我的老顾客们已经开始催促我抓紧上班，要我快点把这甜甜的糖水送到他们家门口。今天卖2桶槐花，1桶绿豆海带，出发。OK， 开学的第1桶糖水。OK， 拜拜，张妹。呼呼，干嘛这么多人？我们都不带钱。买糖水啊？多少钱一杯2块啊。买9杯吧。9杯啊？嗯。你有钱吗？太多杯了吧！我的天呐。你买哪个吗？来，我同桌的小孩，这个给他。就这么吃多点，这么大嘛。谢谢。我们还有4杯。我再把你们的这个说。要不买8杯好啊。买了5杯，再把里面的东西。谢谢老板。你还有2碗。还有2碗绿豆海带啊。来。谢谢老板。来，给你钱吃一点。好的，不用谢。不用谢。太夸张了吧！周末他们就等我来那个卖糖水了吗？卖糖水啊！来了来了。你来了？是啊。刚刚我都听到你了。那你叫我来，我肯定来啊。对呀，我是白饭。你是白饭和白饭。懂啊。下滴水啊，我喝口水。下滴水啊。拿下滴水啊。拍照吗？拍。来，不要挡住自己的脸，放啊对。哇。哎呀。可以了。哎呀。好看吗？好看。拿回去放着。拜拜。拜拜。还买多2杯啊？你追到这里来了？我们吃人都想叫你去卖桌。谢谢。卖糖水啊！Hello， 今天要不要糖水？你要什么？我要白花粉。白花粉啊。对。得了。好了，不客气啊。拜拜，小心点哦。难懂。身体健康。哎呦，身体健康。卖糖水啊！攞對懷帶啊！攞對懷帶啊，先涼啊！冇錢。冇錢先講白做，冇買玩，買冇錢，買冇錢咯，買玩唔咯。有你拖有準你，等買好買，冇錢嘅冇揾嘢話我玩咗啊，你拖。揾錢你啊！結婚冇？你要唔解要還啊嘛？那我同。我讓你養頭香嘛？養香就話啲打出來不你啊？冇養哦。哎呀，我打出來不你啊？讓你養着。來，養嘅，姐你。
有两毛钱呢。2毛。哎呦，还不钱đâu，2冇啊钱咯。哦呀，开了，开放好唔好？2毛。 2毛。等我行下啊，拜拜。卖糖水啊！ Hello， 好久不见了吧？上个星期来你不在家。啊，妈妈，你再快点。有奶茶吗？没有奶茶，有糖水而已啊。我们的奶奶都去逛街那里收。来，谢谢。我要这碗。对，这边没。来喝一口。我给我拿那个。大家，那把东西真的。拿回去吧。好，来呀。妈，这个。谢谢。小店长包我呀，要得吃给他们来。我吃不了那么多，那给我尝一个的了。好，没事。咋呀？我尝一个的了，谢谢，可以了，拿回去。没事的，就是。还有吗？发一发。好的。啊，你给我自己拍一张。来，先照先照先。1、2，来个叶，左手叶就得了。1、2、3，看这里，小弟看这里，1、2，看1、2，把这个签。那谁的？这个是你跟他一起的。拿回去好好放着哦。你敢跟我什么事情？干嘛？我现在就过去了。急什么？现在过去，3分钟到。拜拜。哎呀，开学的第一个周末太可怕了。卖糖水啊！你在这里等我。疯了你！来了，终于来了，等人滑的对呀。我差点过不来。干嘛？槐花跟绿豆海带今天好，槐花，我们放这里啊。多少碗？1碗。槐花跟绿豆，3碗绿豆海带。绿豆海带。你既然不吃槐花了，不是我买给我妈他们这些，我才吃槐花。哇，那么多钱！有盖子你自己拿没？刘大发，我那个绿豆海带要2碗打。本来是老板了，现在变成上班了。买的吗？买。来，先给你。可能都买。谢谢。带走吧。你今天吃什么？榜二。我今天吃2碗绿豆海带，1碗槐花。喝这个。谢谢榜二。谢谢。好。谢谢。刘大发再见。然后小心点。我昨天去河湖游泳，狗回来的时候狗终于吃上了，等那么久，是呗，1个星期。拿钱让你等的。对呀，1个星期就好这一口。好个。我回去保存好来的。为什么嘴唇那么红啊？谢谢我大发。好好放着。我们都还在高油啊。我更丑，我觉得。OK。我不要。好热啊！拜拜。拜拜。还有个树上那个，拜拜。下星期见。我感觉现在我都不用开发新客户了，这些老村子、老客户都不够卖了，太可怕了。卖糖水啊！卖糖水啊！Hello， 來咯，槐花啦，撈睇槐帶。那碗。你冇吃槐花？我冇吃。我吃槐花。啊，你吃槐花？好的，謝謝。來弟弟。你媽一定要叫我過來給你們嘗一下。好，這桶賣完了。幫你們拍照，1、2、3，
帮你们打印出来哦。嗯。照片打好了，好看吗？好，放着哦。走了，拜拜。你要什么？你这个钱包啊？对啊。那么小你现场？你要照相吗？照相帮你打印相片出来。不用了吧。好。卖糖水啊！晒死了，晒死了。吃饭没有？啊？哦，我以为又不吃饭。3碗绿豆海带，2碗排花。好的。读3年级了吗？开心吗？开心。开心了。哎呦，小心点哦。你给8块可以了。不用了，不要紧的。10块钱。我要请你一碗。不用了，不用了，不要了。拜拜，我要去其他村里了。按时吃饭哦。今天的秋老虎太厉害了，非常的闷热。现在吃饭呢，太可怜了。有肉哦。我发现现在越来越多的人进村卖东西，卖各种东西。其实可能也有很多人确实想通过自媒体去改变命运吧，或者说改善生活也行。但是其实这条路还是非常难走的。我是回村23年就开始了，差不多2年了。就是有时候你坚持不一定是对的，但是有时候你坚持就会有效果。这个你没办法用上帝视角去走这条路。OK， 不吃了，今天没什么胃口。要糖水吗？要糖水吗？吃饭了没有？吃了。你看，你读5年级，猜得准。你第3年级，你看我猜的老厉害了。新学期学习进步。为什么？这是啥？这是浪漫满屋啊！来了来了。你们帮我推销了呀？是什么？槐花吧。槐花？我的喝怎么办？你的等一下。打那个小的。叫你表哥出来来。谢谢。好喝吗？天啊，那边好黑啊！不懂会不会下雨？我感觉我差不多跑完我们镇的每条村子了。就是有些村子为什么经常出现，有些村子没有见过呢？是因为有些村子它就没有人买。卖糖水啊！Hello， 麦麦，开学了吗？哎，你读多少年级啊？我们来了。Hello， 哎呦，你姐呢？哪个？你姐呢？我姐在家里。叫你姐过来呗。你有钱吗？有啊。这个是几块钱一个？我还有4块钱在家。2块钱也可以，1块钱可以。Hello， 小老板。我要买4杯。4杯8块。谢谢。你吃到几个？那个你。我拿给他们。
妹妹今天有钱了。好有钱啊，爸母我也是。你媽又都個爸爸先食啲啦，我交咗兩個兩點啦，而家兩條水。講人係賺唔到，哎呀，小老板。来，哎呀，谢謝。來啊！猛氣啊！冇啲都食先呀。冇，唔夠啦嘛，老媽來吧。好了，開啦。大馬，你們3姐妹哦。可愛就自己愛自己。嗯。你是？姐姐。你是姐姐。來，妹妹。來，可愛的妹妹上次都沒見你呢。她在那邊住。給我拿5碗就走。5碗啊？對啊。她小姨。哦，好的。淘寶淘寶。Hello。你們去哪裡啊？去釣魚啊？是北京帥哥。北京帥哥。拜拜。謝謝。下雨了，下雨了。哎呦，下雨了，大雨大雨。Hello， 我以為今天見不到你了，先上去上去。哎呦，要見了。啊？我有。買糖水啊！你今天跑去哪裡了？叫的喉嚨都破了。啊？在家裡面吃粥啊。拜拜，下星期見。OK，大哥好，拜拜。什麼聲音？啊？哎！天哪！你冇愛？大旺有伴喽 ！Hello， 我捡了個小貓。只有沒。讓它給人喵。給人喵？給人喵子啊！來。先給小快遞。小我同學的2個小孩，或者我同桌的小孩了。我現在還是單身呢。你狗狗呢？喊狗出來。哎呀，可以哦，挺好啊。來，1、2、3，1、2、3、3。我的天哪，太客氣了，太客氣了。改天再來哦，拜拜。回来喽！每一次我想看到你，我却更要距离，是不是都用错言语，也用错了表情？其实我想看到你，不是为了抓紧你，我只是怕你会忘记，有人永远爱着你。听听我
着真心话。你每天看着我长大，但你是否了解我内心矛盾的对话？你板着脸孔，不屑地对着我看，我的视线没有勇气，只好面对冷冰冰的地板。这就是你，这就是我们之间的互动。何时开始慢慢加以冷藏，加以冷冻？我好想逃，我好想躲进一个洞，我需要真正了解我的人为我尽心尽求。